Hello，Hello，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露丝，我是多伊。因为现在是放饭了嘛，已经是中午了，我来给你们推荐一个好吃的。在剧组如果附近点不到外卖啊，然后没有好吃的时候，我们就在车上煮这个好吃的。莫小仙的麻酱米线，这个呢就是一个我常备的速食，这个呢主要就是方便、快捷又好吃。它有两个口味哦，一个是麻酱版，一个是卤肉版。如果你不爱吃肉的话，也就可以去选择麻酱版。这个里面呢，我喜欢这个是因为它里面有八包料，就很足很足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它里面有很多的料包，有这么多的料。衣服换好了之后，米线都好了。我们现在要准备开始放料。平时呢，你可以加一点自己喜欢的菜，比如说什么蔬菜啊什么的。你看这个粉，我超级喜欢这种粉，就很 Q 很 Q。现在加入白醋包，好，脱水菜包，豆芽包。这个是调味油包，麻酱包，这个真的是灵魂。这个是卤肉包，卤肉包真的很绝，因为里面真的很多肉，好香啊！还有个调味包，哦了，搅和。那个米线已经煮好了，超级香，超级浓郁，厉害。这个米线就是那种特别爽滑，然后还很 Q 的那种米线。我不知道你们爱不爱吃这种，反正我很爱吃这种。而且这个汤就超级浓，这个汤老香了，而且是看得见的大力卤肉，一口下去真的巨香，真的就是还原米粉店的味道。这个吃了之后就超级暖和，我觉得冬天大家都可以备一点这个，在家里或者是出去那个玩的时候都可以备一点哦。小红书。